同学，大家好，我是慧妍老师。前面王老师的课程里面，我们学习到了如何打造高点击的人货场，抖音直播电商的算法推荐逻辑，如何让自己的账号快速的破冷启动，并且借助千川等投流工具，快速的为自己的账号打上标签。那么有了流量之后，接下来我们的课程就要一起来学习如何承接流量、转化流量。而主播呢，恰好是承接流量、转化流量非常重要的一个端口。正所谓流量定天下，主播定乾坤。首先呢，先给大家自我介绍一下啊，在我成为一名抖音的知识博主之前呢，我是一个财经访谈的主持人。我就拥有了上千场的商业主持经验，在全国几十座城市开始招商演说，并且拥有从零到一的创业经验。正因为有了这些经历呢，才有我在直播风口来临之前能够迅速的去切换这个频道的能力，并且呢，快速的进入到直播带货这个行业。用了不到2个月的时间呢，我的抖音的知识博主账号就涨粉18万，并且呢，在各大的 MCN 机构呢，从0到1打造直播带货团队，迅速的拿下了很多一线品牌和政府的专场直播带货，也培养了很多优秀的主播。现在呢，受邀年单品销售Top 1的公司为他们去量身定制主播的培训体系和方案。现在呢，又受到了抖音官方的邀请，成为呢官方的授权讲师，跟大家来去授课。所以呢，今天我跟大家分享的完全是我走过的辛酸经历和踩过的坑所总结出来的有效的实战的方法。希望呢大家呢可以耐心的倾听，这样呢可以避免走很多的弯路。说起这个直播带货啊，我们发现啊，最难的事情它不是货卖不出去，而是主播很难找。2020年呢是品牌自播的元年，我们会发现直播带货从人带货的模式开始向货带人的模式转变，这个行业就需要大量的素人主播来去涌入，导致呢行业呢主播呢高薪难求。有很多的品牌方愿意花1个月的工资去买一个带货主播。什么意思？如果一个主播他底薪是1万5，他愿意花1万5去买一个这样的带货主播回来，自己培养的成本也是非常非常高的。而且因为主播他的跳槽和流失率是非常高的，所以培养的成本也是非常高。那么我过去一直在思考一个问题，有没有一个系统能够批量的去帮这些企业和品牌方孵化出高转化的主播。所以过去的1年里，我一直在做这样的一件事情。值得庆幸的是，带货主播他已经成为一个正式的新职业。来看一下，带货主播在职业岗位标准中被称为直播销售员。直播销售它是一个技能，有没有一套实战的带货主播技能训练系统，可以帮助这些企业批量的去复制高转化的带货主播呢？有没有一套系统可以帮助素人快速的去掌握直播带货的核心技能和精髓呢？2022年，我结合了我过往所有的线下带货主播的授课经验和各大平台的头部主播的发展经历，研发出了这套带货主播无师自通16式的课程。这门课程适合什么样的人听呢？第一个，零基础零经验的小白主播；第二个，想要跨行转型成为抖音主播的素人主播；第三个，直播半年没有突破，想要继续深造的主播。说到这个跨行转型的素人主播啊，我过去1年里培养过很多这种类型的素人主播，有线下的导购员、健身房的教练、课程销售顾问、电商的客服、电商的运营、一线的销售员，还有实体店的老板、淘宝店的店主、贸易商工厂老板、即将毕业的高校学生。同时呢，我也见证了很多的导购员，他们线下的工资呢3、4千的底薪，
通过学习了直播带货的这些岗位技能，进入到这个行业里面，收入翻倍。当然他们也确实的成功了，至少他们的底薪在 8K 以上，深圳这样的城市。也有一些还没有毕业的高校学生，他们的实习工资是1、2千，掌握了这项技能之后呢，他们的实习底薪就直接飙到 8K 以上，短短的10几天的训练就能够让他们的收入和同龄人拉出一条天平线。所以可以看出，直播带货它其实是一个非常极具挑战性，有着巨大成长空间的工作。我们一定要抓住这个时代给我们最好的机会。那么有一些主播可能会问我已经有一些经验了，这个课程适合我听吗？来，接下来跟我看一下，这个是我的学生，播过500场的主播，他已经是公司的头牌主播了。他的职业生涯当中遇到了一些瓶颈，上完我的课程之后，他回去成为了主播的负责人。很多主播我看到的觉得经验非常丰富了，但是因为长期处在同样的一个环境里面，让他们没有办法有任何的长进，没有办法去突破圈层，这也是他们在职业生涯当中面临的一个最大的瓶颈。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课程到底怎么学习。无师自通16式可以解决我们什么问题呢？直播间没有人怎么办？货卖不出去怎么办？直播间总是脑袋卡壳，没有话术。直播的时候怎么样互动才能够迅速的提升人气想要成为一名优秀的带货主播，那怎么样去训练自己呢？有哪些能力是需要我们去提升的呢？那些优秀的头部主播，他们有什么样的秘诀他们的话术有什么精髓？他们怎么样用一句话就能够切中产品的卖点，让用户迅速的下单呢？我一个人可以做好直播带货吗？好，我们今天所面临的所有的问题都会在这套线上课程体系里面来给到大家答案。那么这套线上课程呢，是我结合了线下的授课经验浓缩精华版。我们都知道主播的训练呢主要有2个部分，第一个是状态，第二个呢是话术。那么这套课程呢只能够话术和理论方面给大家指导。如果是想要提升状态和表现力能够结合线下的课程学习，这是最好的效果。好，接下来首先我们来看第一课，带货主播的5大风格类型。直播带货的核心3要素是人、货、场。人指的是什么？主播和运营团队。货指的就是商品的选择和商品的销售。场呢分为广义上的场和狭义上的场。狭义上的场呢指的就是场景搭建，而广义上的场指的就是直播间的气场也就是我们所说的直播间的氛围。举个例子，你进入到一个直播间，人气10个人在线跟1000个人在线，气场是不是不一样？公屏上有人互动跟没有人互动，直播间的气场和氛围是不是不一样当主播在卖货的时候，整个直播团队是否积极的配合，这个氛围是不是不一样？那直播间的流量打法、商品的选择和销售等等综合的因素，都可以把它概括为广义上的场。好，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那么作为人这个板块里面的主播，他在整个直播带货的链条当中扮演着什么样的角色呢？我们都知道运营是负责去引流的，去打流量的，流量来了之后谁来去承接，谁来去转化？主播。所以主播是在整个直播带货的链条当中承载着变现这样的一个重要的作用。流量来了没有变现等于0，所以好的主播遇到好的运营，碰上好的产品就是天时地利人和，才会出好的结果。我们把账号分为4个阶段
0到1冷启动阶段，1到100的增长期，这个时期的账号呢就会快速的增长。那么平稳增长完了之后呢，我们的账号会进入到一个平稳期。平稳期我们只要稳定的出货就可以了。每一个账号它都会有一个衰退期，有些账号呢它可以维持3个月，有些账号维持半年。有些1年2年，看我们账号的性质。在0到1冷启动阶段我们都知道账号是最难做的，同时对主播的要求也是最高的。那么这个阶段就需要一个比较成熟的主播，他的留人能力比较强，他互动拉人气带节奏的能力比较强，才能够顺利的帮这个账号做冷启动。刚才我们提到了成熟主播的概念，那么什么是成熟主播？来，主播上路呢，我们一般呢会分为3个阶段，你是处在哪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小白主播，这个阶段的主播会说就行了，给一套话术背下来直接开麦。像大家有没有看过那种不露脸的直播间通常这种直播间呢，它要求不是特别高，运营给主播一套话术，主播把它背下来，甚至有些主播连话术都不背，直接贴到他的这个手机前面照着读这种是小白主播。第二个呢是晋级主播，这种主播呢他会去各大直播间扒话术，去学习他的对标主播，扒完话术之后呢，他也会去改一些话术，并且呢已经能够做到留住一部分人，也有状态也有激情，并能够出一些货了，这个叫晋级主播。但是一个成熟的主播做到这一点还远远不够，他需要具备更强的综合能力，比如说流量感知能力强，销售意识强，表现能力强，数据复盘能力强。什么叫流量感知能力强呢？他的话术能够根据直播间流量的波动而进行调整，这是衡量一个主播是否成熟非常重要的关键。我们刚才讲到，主播就是承接流量和转化流量的，所以他必须要对流量有非常强的感知能力。第二个，销售能力强我们都知道主播他是负责转化的，所以他的销售意识要非常的强。他知道通过公屏的这些反馈，通过整个直播间的氛围，他能够知道在这样的场景之下应该运用什么样的话术，可以让粉丝快速的做决定，快速的下单。第三个就是表现能力强。大家有没有看过一个直播间叫龙龙直茶叶百草集的这个直播间娘娘，他们都是表现能力非常强的主播，状态在线，能够根据场景的需要，能够根据直播环节的需要，快速的调动自己喜怒哀乐情绪的能力，把自己的情绪传递给粉丝的能力，所以表现能力非常的重要。一场数据下来，运营说主播不行，但是一个成熟的主播他知道，他会看数据，他知道这场数据不行是主播的问题，还是品的问题，还是你直播场景打造的问题。如果是主播的问题，那么是话术的问题，在哪个环节出了问题，他都能够详细的给自己透过数据来去复盘，这就是一个成熟的主播。那么你现在处于哪个阶段呢？如果你是小白阶段，你要往晋级主播方向去发展。如果你是一个晋级主播，那你就要想办法让自己成为一名综合能力非常强的成熟主播。好，我们刚才提到成熟主播的概念成熟主播来，首先第一个运营型的主播，它分为5大风格类型。当你成熟了之后，你可以绽放出别样的魅力，有5种不同的风格类型。这种主播呢又叫全能型的主播，既懂产品又懂数据分析，能够从0到1扛起一个直播间。刚才提到的这种起号型的主播多半都是运营型的主播他能够主播能力强，他能够迅速的把这个账号做起来，破冷启动，所以运营对他来说呢就是一个配角。
那么第二种主播呢，就是卖场型的主播。这种主播有个特点，就是咆哮式的暴力带货，声音非常的高亢，激情饱满。一般呢，在清仓的直播间或者是在直播带货的促单环节的时候，我们需要调动我们这种激情这种咆哮式的带货的能力，来去感染我们的粉丝快速的去下单。平播型的主播，这种很多人说这种主播是淘宝主播的一个特点，错。一个成熟的平播型的主播在未来也是非常吃香的。那么他把握节奏的能力也很强，只是他有他把握节奏的调性，他在直播间娓娓道来，他也能感知流量，他也知道根据流量的波动去调整他的话术他能够在用户面前显示出他对产品的专业度，让人产生一种强烈的信赖感。随着品牌自播的崛起，高客单价的直播间会越来越多，就需要这种平播型的主播能够稳定的帮账号出单，显示产品的专业度。所以平播型的主播你做好了也是非常吃香的。好，第4个戏精型的主播龙龙茶叶，包括百草集的娘娘他们都是属于表现力爆棚。在追剧式购物趋势下呢，这是我们必备的一种能力。试想一下，当你想买一件衣服的时候，你刷到30个直播间都在给你推荐衣服，凭什么我在你的直播间停留抖音它是一个兴趣电商，当你的内容不能让我产生兴趣的时候，我会觉得乏味不要说你的衣服怎么样，我连去进到你的直播间看你衣服的这个概率都没有了。所以戏精型的主播，有表现力十足的主播，未来一定是会非常的吃香的。第5个，人设型的主播，也称 IP 型的主播。这种主播他的个人特色非常的强他是通过增强人设的魅力来达到销售的。你比如说董先生他就是一个人设在户外直播当中像这个户外卖石榴他打造的就是一个农民的角色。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几个视频。第一个，卖场型的主播。直播价多少？月36米，20单，5、4、3、2、1，上链接。来，宝宝们给嘴要高高的站。来，卖场型的主播有没有被他咆哮式的慷慨激昂的状态所打动呢？再看一下，要不要想不想让你赚的钱像牛气一样一飞冲天？想要冲天的，麻烦把我这个牛大哥带上。这个是一个男女都可以戴的，为什么？因为这是一个平播型的主播，看一下正面娓娓道来的介绍产品。笑眼牛下面当啷着一个可爱的一个金钱宝、金元宝的造型。品牌直播间，牛气冲天，形象跟产品非常的匹配。背面是一个和田白玉，端庄因为它同时典雅。平安武士牌，五一节马上就要到了，出行是不是？来，戏精型主播，能唱能跳，会标英文，还能卖货。这个直播间有没有吸引到你？运营型主播，今天398一个，我不管你脸上有多大瑕疵，我不管你脸上有多大的斑点，我不管这个直播间9000多人，这个主播驾驭流量的能力非常非常的强。来，货卖完了是不是？但是他懂得在这个时间点快速的去补单去加单。森米养夫妻店，陈姐。来，继续往下走。人设型的主播，不说话能不能卖货？用事实证明告诉你，你不说话其实也可以卖货看你卖什么货，产品和主播要高度匹配。来，再来看一下霞湖世家，60多岁的老爷子，做抖音200多万的粉丝应该要成为我们所有人学习的典范那么他直播的时候，他做产品展示，对吧？他的主播会帮他去卖这个产品，他的人设就已经很吃香了，他站在那里就有人被他的这个人设所吸引。来看一下你们家的主播，
咱们喜欢咱们家哪一个款的宝宝，咱们就去拍咱们家哪一个款啊，宝宝们。你看一下你平时直播的时候是不是这样？一会儿咳嗽一下，一会儿撩一下头发，眼睛左瞟一下，右瞟一下，有喜欢咱们家哪一个款的，咱们就去拍咱们家哪一个款，有种目中无人的感觉，是不是？再来看一下他后面，还吃东西，对吧？完全无视直播间这个粉丝的存在。好，接下来我们思考一个问题，你希望成为哪一种类型的主播啊？这些是成熟主播的不同的类型风格。当我们是小白主播的时候，我们要想办法成为晋级主播；当我们是晋级主播的时候，我们要想办法去成为这个成熟的主播。成熟的主播呢，有这种5种风格类型啊，没有必要说我给自己啊，我就是要做运营型主播啊，我就是要做人设型主播，对吧？啊，或者是说频播型主播就是不好的，人设型主播就是好的，不是这样子的啊。那我们可以给自己定一个位，我们适合做什么类型的风格的主播，同时呢，我们也具备其他的风格的类型的这种能力啊，随时切换，这是我们需要去掌握和运用的。下节课我们一起来学习带货主播的6大能力模型。